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亚礼拜的客家新闻杂志，我是喜丽玲。头先前的专题当中，是讲到托客家太真托言，有一间沙埔机构可以照顾失智症老人家的学堂，托学堂地图其实含有一门当贴片的艺术布料，对无穷样美才的探索，还个创作主题，本失智症的老人家，还有家头的木工人，大帮主题故事分享。同特别爱创作的主题联络起来，尽量讲出新闻度上多的故事。唔但将早地发现老人家上都上多的创作，看唔会推翻到暗角以外，咪爱哪一多打给你。听听林义军同李明德的镜头，向下去看呐。好开心，今天早上要跟大家一起来做这个生命故事的创作。也是一堂专业的职工培训课程，主题是为带领失智症的老人家和个家头的木工人，强化进入到艺术风调的创作天地。关于这个感情的故事的话，会让你想到谁呀？那让你感触比较深的原因是什么？那接着的话，如果说用一个颜色来代表它的话，你会想用什么颜色？公布主题过后，志同先生请参加培训的亚洲职工相互讨论，分享大家的经验和个故事。我想到的是我的妈妈，那个颜色的部分嘛，我选那个，那是那个。橘色，对对对对对，橘色，就像我们这个衣服一样，然后代表着温暖。这个陪长辈去创作的时候，其实我们希望是他可以把他生命过往的一些元素是可以纳到这个作品里面。谈话主要也是要引发长辈个人兴趣，因为谈的是他过去有印象、有记忆的部分。也是专业的艺术风调培训课程。大帮艺术同老人家来做互通，用创作带动失智症的老人家振奋心情，得到自信心，每大帮按用，枕头就不会推翻到按脚。其实艺术创作最主要的是要把它美好的心情引发出来，因为好的心情引发出会刺激他的多巴胺，刺激他的催产素，还有血清素这些各方面的那些荷尔蒙，就是幸福的荷尔蒙，把它引出来。那这个东西可以帮助他提取他的长期记忆，那所以才会达到延缓的效果。刚刚听了蛮多感动的故事，那我觉得这些的故事，我们如果把它塑造成一个火花。这个就是今天想要就是带大家就是你与他之间的火花，然后我们来创作出来。经过跟同故事的分享过后，沙雷大家爱来创作火花也的主题，用粉蜡笔也好美脆，各用树枝放地之后，创作的过程未达到爱来人性的效果。当我们用不同的媒材的时候，它其实可以触动到我们内心层面是不同的那个部分。像举例，像早上的粉就是粉彩课，就是用手去触摸那种粉彩的那些，就是触摸然后再延展，跟我们可能拿彩色笔去做创作的那种感觉是不同的。那其实就是说在触碰不同的媒材的时候，它可以对应到那个心理层面勾出来的东西是有不同的这样。主题创作课程，志同先生每位在培训课程都好，志同用的同失智症的老人家做互通，还有带领课程的技巧重点，包含三体主题训练，有注意力训练、五感训练同情绪表达训练。他是不是有运用到就是触感、五感的那个感觉触摸？然后刚才大家是不是也有提到，就是关于就是用了那个粉彩时候有情感层面的带出来？那我们在就是带领就是长辈的过程当中的话，需要注意哪些东西？说话速度要慢，
说话速度一样要慢，对不对？那刚才的时候是不是大家很多时候其实是不太会操作的？那我们需要做些什么？示范。一啲女参加皮圈嘅职工，佢哋参加其实都有无穷用嘅目的和个想法。过社会时节，当喜欢挖土，唔过因为爱升学，所以就没有再继续画图。所以说，我觉得这个部分我还是喜欢，所以我就参加了艺术小组的。我觉得老师的教课可以让我学到，我们在分享的时候啊，会有一些情绪的感受出现，然后我觉得这个也是我以后可以学习的地方，那可以让学员他的情绪可以流动跟释放。就觉得说，哎，像这样子的一个艺术辅疗的过程当中，用艺术来陪伴，然后让心情呢，可以再次的，也许已经很久沉积很久了，可是因为过程，你可以再一次的让自己呢。更知道说已经释怀了，或者说能够再告诉自己坚强自己一次。结果像今天的课程，我觉得像这样子滑动那些材料，我觉得其实对自己真的是一种疗愈哦。以前都不敢这样子摸，这样子碰，那以后也许跟老人，因为我们学堂有在做这一块嘛，其实可以陪伴他的时候就会比较有概念。经过主题的讨论，还有分享过后，先生就设计带领一段空间来了解艺术辅疗以外，其实呢，每经过艺术的创作当中，一段空间做得很加了解新的知识，每做得对心灵方得到支持以外，其实经过一段培训的课程，未来一段每做得更多团队对方同很加多实质上的老人家还有家庭天数。在这一次的创作当中，不管是从心形，从两个圈圈套一起，分那个不分开的，包含到树，其实这都是象征的心心相印，生生不息。所以呢，人的生命当中，有这么多的连结，其实呢，在涂在抹的过程当中，它是一个流动性的媒材，让我觉得非常的舒压，甚至于我就心中就一直感谢我周边所经过的人。那我在创作的过程中，其实一直想到我的母亲，那因为她已经过世6年了嘛，但是今天又让我再想起思念她的心情。我还是一样要非常感谢我的母亲。这幅画它就是你看它我外层是用那个橘色的，就它真的就像太阳一样一直照亮着我们。甚至到现在我有时候心情不好的时候，我还是会想到我母亲之前对我的支持跟鼓励。职工参加培训课程过后，和听众会先来做实习欣赏。设计规划课程主题，设计带领老人家结婚同家长的不讲义，向下来创作。我们想要来聊一聊，在我们成长的过程里面，帮助过你的贵人有哪些？印象最深刻的是谁？如果这个贵人让你想起来的时候，你会用什么样的形状或颜色来代表它呢？要解课的主题是爱真相会感谢的你。强强在分组讨论过后，请每一个人讲出自己心观态度的想法。刚才呢，在分享这几个议题的时候，他讲说他感谢太太。啊，而且是给100分。真的，而且他用呢黄色圆形来代表太太，对，哦，听了我都好感动。是希望他们去回顾在成长或生命阶段不同的阶段过程里想要感谢的人，那他们就会有很多的想法，很多的感触，让他们引起有一些画面，就让他们去开始进行课程的过程，他们会因为想到贵人，然后帮助他们的恩人，然后就想到形状，然后想到代表的颜色，然后想到曾经发生的一些很具体的事件，那所以可以很快的就创作出来。现在
就开始我们今天的动手玩创意，我们的艺术创作咯。课程由动动人的美术运用，本日到老人家特别参加艺术创作家下都知道以前识，没引起其他调剂兴趣，还够愿意来参加。我们用这套媒材，然后做拼贴，他们可以动手，然后视觉上又可以看到很缤纷，他们可以选择他们代表的颜色，所以呢，等于是这个触觉啦，然后还有视觉啦，这些都可以运用得到，然后包括过程里面要做粘贴，他们自己操作自己选择。我发现长辈都玩得好开心啊，而且很有成就感。做地看到课程动作，每个老人家上课都会坐过一个职工来听书。不过今朝是用付出韩国大量的国土，希望是有一条总比自家来完成创作。那这个实习课程呢，就是让他们实际接触长辈，他们一边观摩，一边实际接触长辈，一边当学员。去体会，所以他可以知道每一个角度可能发生的问题。那么学员上完课之后，他给我们的分享就是说，他说哇，有信心了。在引导的部分的话，要让他，我们要先示范，示范完之后再让他作画。那如果像比较像中度的伯伯有没有，可能你可能引导的次数就要再多一些。那我觉得最主要的还是要等待啦，因为我们有时候太急，都觉得他不会，我们就帮他做了。其实不是，他们的功能是，他们有时候功能是很好的。所以我在陪伴长辈的过程中，我都是看到他们的能。第一，艺术辅导的创作课程当中，每本行到几步家呢，看到也到老人家，原来还可以有同好的创作能力。我从小就喜欢画图。美术的养成教育，那这个底层越简单越好，然后这些颜色都是暖色，那这个是冷色，冷色得到少，然后暖，因为我主要的暖色才是主角，所以我把它画成这个样子。那可以帮我们讲说上面有什么颜色吗？为什么这样搭配？我是因为下面太多颜色了，所以上面一定要配上去，才有那个形象出来。哦，那为什么特别选蓝色？这是我本性喜欢的，我对蓝色最深刻。我以前当小姐第一件衣服就是蓝色洋装。幸亏有这个课程，让我整个就是脑筋的空间有放松了，而且心灵上也得到一些支持。就是我觉得今天给我最大的感觉就是我完成不可能的任务，所以还好有这个课程，等于这个课程真的是救了我，然后也救了他。你看哦，他这个是我先生自己选的颜色跟图案嘛，哈，然后当然虽然说他身体不好，可是他也是很坚持他要的，所以我觉得学堂真的帮助我们真的很多很多。杨毅的创作主题都好黑，爱上过更加给你，给我的阿爸讲，每懂难得的同家朋友共处爱爱五。你来学堂有心情很好吗？有，他就是不。他是比较不说话的，你要说我爱你，好吗？我爱。艺术辅导课程同一班老辈从小结交，无做过起点的艺术课程，无强用的系，也特别系同从事创作，唔系创作。韩国对阿当中发展出一道不可言之间共同的故事。在我们这边，他们做出来的东西就是每一个人都不一样，而且很有他自己的特色。当他们请他们表达的时候，他们自己是很开心的。我觉得在每一次的那个义服的过程当中，家属很感动的是，因为这些是在接触，也是接触美的东西，他就发现就是伯伯的眼睛是有神跟
有那个亮点的，就是他透过就是这些的那个创作，就是虽然说他不太能说话，可是他透过创作来释放他的那些情感。对于艺术创作当中，昆多也着拢伊家己创作找词，是为无限之行着，不计也着时间。对示范韩国制图动作，天天来带领，每个拢伊家其实都是艺术家，都也到尾得到韩家多个自信心。家到嘅屋企嘅，感受到温暖嘅力量，同时未做得为难照顾者嘅心灵。